节目的继续呢，我们要安排下一位。哎，这一位是也是大家很熟悉的一位老朋友，但这一位我不知道要称他为歌手、演员、主持人还是大师，因为呢他多才多艺啊，什么都会啊，什么都会，真的。我也是小小的时候我也有看他的一些节目之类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把他先请上来，有请叶振文大师。来，掌声送给我们的叶振文。谢谢叶大哥，你好你好，新年快乐。谢谢文海，新年快乐。哎呦，现在都在做什么？就是年头年尾我们这个行业是比较忙一点，所以忙看风水啊、塔罗牌啊，那还有一些电影吧。哦，还有在做电影，有几部国际电影筹备了大概6年了吧。哇塞，厉害厉害。所以你看这个叫做什么，你知道，能者多劳。你看，从唱歌转到这个，要转到这个，现在又转入电影业，你还要让人家赚一点钱吗？这样？哦，这是帮忙朋友啊。哦，都是在帮忙朋友啊。帮忙朋友，太好太好了。所以今天来到这边，就不是叫你来看风水了啊。所以今天来到我们的舞台上，一定要唱歌好难听啊。也是。所以不可以看风水啊。但是呢，顺便问你，今天我的生肖怎么样啊？不，等一下我再跟你讲。等一下我再跟你讲。好，那今天你要带来什么歌曲？一首老歌吧。本来我是要唱李健的《水中花》，不然想来想去还是老歌吧。因为我相信都是老朋友，就来一首《偏偏喜欢你》。偏偏喜欢你，陈百强首歌好吗？是啊。OK， 事不宜迟，掌声送给我们的叶振文带来这首歌曲《偏偏喜欢你》。多谢。愁水挥不去苦闷散不去，为何我心一片空虚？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满腔恨愁不可消除。为何你的嘴里总是那一句？为何我的心不会死？明白到爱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我又为何偏偏喜欢你？爱是负累，相爱似受罪，心底如今满苦泪，旧日情已追，此世怕再追，偏偏痴心想见你。为何我心分秒想着过去？为何你一点都不记起？情意已失去，恩爱都失去，我却为何偏偏喜欢你？ A very good evening to you, ladies and gentlemen. I'm Master Jack here.I hope you like this song. 佩服你。那么在这个兔年里头呢，祝大家行大运，心想事成，想那样就得那样。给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鼓励一下好不好？谢谢。爱意是负累，相爱似受罪，心底如今满苦泪，旧日情已追，此际怕再追，偏偏痴心想见你。为何我心分秒想着过去？为何你一点都不记起？情意已失去，恩爱都失去，我却为何偏偏喜欢你？情意已失去，恩爱都失去，我却为何偏偏喜欢你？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，偏偏喜欢你，多谢，谢谢，哇塞，多谢靓女。
Master Jack, Master Jack, thank you so much， 谢谢，谢谢。OK， 那听过了几首好歌，那当然呢，一整晚的时间有很多好歌给大家听，所以大家放心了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诚心诚意，我想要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哈，大家肚子饿吗？哦，不饿哈。大家肚子饿吗？要不要上菜？要哈，要你给我讲完几句话先。